这个是鸵鸟，这12只鸵鸟是我们线上一位粉丝免费送给我们的。这哥们儿前段时间给我打电话说他养鸵鸟，在亏本了。这些鸵鸟都是经过专业的训练，可以吃人的。他养了这么久养出感情来了，他也不舍得把它们杀了吃肉，自己要这么一直养着它们呢，开销又比较大。于是他就把这些鸵鸟送给我们农场了。他养的不光有鸵鸟，他还养了一个孔雀，他把孔雀一并的打包一起送给我们了。我说实话，这一群鸵鸟真的是遇到了一个非常善良的老板。要是这个老板他不够善良的话，早就把这群鸵鸟嘎了卖肉了。要了，撒下！哇，这泡鸟，我去！哇，这泡鸟比牛窝的都还多啊！但是火车上了高速路，就没有到服务区，让他们方便一下嘛。看把这个鸵鸟憋的，一泡尿下去，他差点血脱了，路都走不动了。我们农场现在分成了6个生产大队，12只鸵鸟。我本来打算每一个生产大队都分2只的，结果有些大队他们说他们现在连自己都快养不活了，怎么去养鸵鸟呢？于是我考虑了一下，还是算了，给唯一先拿2只。唯一一直在我们农场里面养鸡、养鱼他悄悄咪咪的在这个山上都养了几百只跑山鸡了。分配2只鸵鸟给他，看看这个鸵鸟能不能每天抬10几只跑山鸡拿来给农场加餐。这些鸵鸟以前应该都是圈养的，第一次把它们放到这么宽阔的场地里面，它们就像疯了一样的东奔西跑。会游泳啊？你从非洲来了，你会游泳吗？啊？非洲有水吗？看在哪里？你脑壳发昏了，你往水塘里面跳。这个东西真的是呆萌呆萌的，不光是呆萌呆萌，还可以用傻不拉几来形容。你们拿2只过去吗？这个可以了，换一个东西了。这个拿就拿这个嘛。他就往你那里跳，他就知道。好厉害怎么了？踢了你一脚是吧？他踩我一脚，踩上你了，踩在脚上还有点痛那玩意儿哈。你让他休息一下，让他休息。休息会儿吧。这个东西确实也比较温顺，它也不会主动攻击人，但是你要是不小心被它踩一脚的话，还是比较痛的。它那个脚有2个叉叉，自身的体重也差不多100-200斤，被踩伤那么一脚，真的非常酸爽。从农场的门口2大队差不多就800米路，这800米路我们走了1个多小时，才终于把他们运送到了2大队这边来。鸵鸟的平衡能力应该是相当的差，所以说它爬起山来特别的费劲儿。2大队这个上面修了一道木质的围墙，本来开始打算就这个墙用来拦猪的，奈何这边把猪拦住了以后，猪又从山的另一边跑了。我相信这个木质的围墙拦这个鸵鸟应该还是拦得住的。把这个鸵鸟关进来以后，我发现一个问题，山上的猪好像又跑了，我就非常不理解这些猪了。在山上面也专门安排了饲养员，每天他们吃的东西也是给他们安排够了的，他们为什么就执着的想往山下面跑呢？于是我今天准备到2大队上面去好好调查一下这些猪往山下跑的原因。不观察不知道，一观察吓一跳。原来这些猪他们往山下跑的原因是因为他们在山上被这3个小香猪给霸凌了。这3个小香猪是真的能吃，不管你给它倒多少的饲料，它都能吃得完。所以说这几个白猪一旦想靠近那个食盆，就会被这个小香猪给揍一顿。所以你们看嘛，这几个小香猪都长成皮球了，这几个白猪我都感觉没怎么长，瘦的跟猴似的。你们看这个猪，它那委屈巴巴的小眼神，好像在告诉我能不能把这几个皮球给他们踢了。你们看嘛，就在旁边看着，那个脖子伸得比猪的还长，它就是不敢上去吃2口。这几个猪那个脸都胖得变形了，肚子一直掉在地上的，就像一个橡皮擦一直在地上摩擦，它都还能吃得下去。这种猪好像只要你给它吃的，它就会吃，它把自己撑死了它都不知道。这个白猪可怜巴巴的，又是敢在地上捡那么点灰灰来吃，让我想起了我小时候我家里面特别穷，1个月家里面才吃那么1次肉。隔壁村里面有家人经常炖鸡肉来吃，我1公里以外能闻到他们家那个炖鸡肉的香味儿。跑到别人家门口眼巴巴的看着别人啃鸡肉，我就只能要点汤来喝。通过这几个猪我们就能看到什么是弱肉强食。这6个白猪他们都干不赢这个小香猪，可能不是因为他们干不赢，在这个时候就能体现得出团结就是力量。要是这6头白猪团结起来干这3头小香猪的话，我相信他们还是能干得赢的。他们真的是一点都不团结。我让饲养员重新给他们加了个盆，结果这个小香猪又跑过去了。这个香猪跑过去以后，直接就把他们赶走了，他们又不敢过去吃了。然后我又让饲养员再给他们加了个盆以后，然后这3个小香猪每个香猪呢都占了个盆。这几个白猪那么大，居然连最小的小香猪他们都干不过，真的是太丢你们祖先人的脸了。最后实在没得办法，总不能看他们饿肚子再这么饿下去年底股东们可能真的分不到猪肉了。于是我又让饲养员再给他们加了个盆，这下他们终于能吃到了。现在我把鸵鸟放到这上面来以后，我们就来看看明天这些猪会不会去抢
脱掉的吃的。那么今天的视频就到这个地方了，各位股东啊，最后看完视频的股东们，不要忘了点赞加关注，就是我们这个农场的股东。那么我们就明天见喽，拜拜。